你好，非常开心今天有机会可以参加由中卫发展中心所举办的消费觉醒论坛。那我是微展国际企业有限公司总经理宋维毅，非常开心今天有机会可以跟大家来分享有关于我们在地生产以及环境友善的这个项目。那第一个主要聊到在地发展的部分， MIT 目前它已经深耕台湾10多年，那织袜业其实在所有的传统产业里面算是相对弱势，也是比较中小型的产业。那非常感谢政府花了许多的资源以及经费，那积极挹注 MIT 这一块，让我们业者可以有机会透过认证的制度，那让消费者知道说这一块产品来自台湾，那 Made in Taiwan， 那设计也从台湾开始。那目前在台湾袜子领域最聚集的产落就是在彰化县社头乡，董事长超过200位。那这个产业其实也目前一直持续在缩减当中，那我们非常希望可以透过这一次的机会，让许多消费者去了解到彰化县社头乡有许多非常优秀的织袜业者，产生出非常许多好的袜品。那在地 local 的这个品牌，希望消费者有机会多多给台湾的织袜业一些支持跟鼓励，那采购在地生产的产品。那第二个部分想要跟大家聊到的是有关于环境友善的部分。那环境友善的部分，目前假设举例以我们微展国际企业来说，目前今年最新的技术已经有导入类似像胶原蛋白砂，把废弃的湿木鱼鳞再加注在我们的原料当中，让它生产到附加有这个功能在袜子上，那它可以达到所谓的美白以及轻微除臭的效果。那这个进步基本上就是对环境友善的一份贡献。再来就是说，在我们公司机器生产的部分，大概在7、8年前，我们也开始引进意大利最新的机种。那这个机种它除了可以提供多样式的编织功能以外，最大的优点是它可以帮我们减少事业废弃物的产生。以我们公司为例，一年大概就可以减少大概将近1吨的事业废弃物。那这个事业废弃物的处理成本费用是一个问题，那最大的问题是对于环境的伤害。那对于这一块，我们公司其实也很积极想要进步，可以能够做一个比较永续性的发展。所以在大概7、8年前，我们也逐步投资，然后去采购这些比较特殊性的设备，希望对未来的环境保护可以尽一份心力。谢谢。